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，先来吃3种口味的果酪棒。紫色是葡萄口味，黄色，小公主们把你们手机里的黄色表情包秀出来。芒果味儿，粉色是桃子口味哦。超级飞侠奶酪棒，煎蛋果冻，这是脚丫子糖，脚丫子，是脚丫子糖。对。这是巧克力糖。先把这个小煎蛋放进去，煮一煮，然后给它浇上这个跳跳糖，这个会好，加上跳跳糖，特别好吃。特别好吃。给它煎一下，切一下吧。煎一下，然后给它切开，切成2半儿。好甜呀！我也想吃过。好好吃呀！我也想吃过。小蘑菇棒棒糖，小自行车糖果，今天我们就来吃冰激凌，先吃这个蓝色的。今天我们来转到哪个吃哪个，开始喽！是一个红色脚丫糖，把它拿下来。红色的小脚丫，小公主们把你们手机里的红色表情包交出来。我们再转一次，是一个手机糖，把它拿下来。我们再转一次。是个彩虹棒棒糖，